大家好，我是 Kid。二楼的朋友们，你们好。我最近时常感觉到自己被夹在中间，不上不下。比如我的学历，我是一个很普通的本科，很难直接被观众认可。你看我们这些高知演员上来，哥大、北大研究生，观众立马就认可了。观众说啊，那他一定很有深度。啊，那他一定很有思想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从来不说我的学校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说我在台上说我的学校，观众只会说啊，他讲这个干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这就是普通本科，不上不下的，包括我的名次名气，你们都不知道。过去的一年，我和这些有名的朋友们出去，有多少次给我认成他们的经纪人？又有多少次给我认成李行亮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是非常的难受这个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我非常的，我做啥了？我有啥错？包括我前两天写一篇商务稿，非常认真，熬了1周交给甲方。你知道甲方说什么吗？甲方说不想要这么普通的脱口秀，问我看没看过付航，看没看过呼兰。我当时真有点急了。我说大哥，这是看没看过的事儿吗？男足踢成这样是因为他们没看过外国人踢球吗？他们不是每4年固定看一次吗？那该不会是他们打开电视一看世界杯恍然大悟，我靠，还能这么踢吗？还能往门里踢吗？那只会是外国队一看中国队，我靠，还能这么踢吗？很难受。我说我普通有什么错呢？你知道，我甚至每一次我在台上听到那个田忌赛马的故事的时候，我都会深深的和里边的中等马共情。中等马太惨了，每天都有随时要被下等马赶超的焦虑，又有努力就能成为上等马的错觉，但他们都不认可你。上等马觉得你们不一样，下等马觉得你们是一样的。你压力最大，你想啊，田忌跟上等马、下等马说的肯定是就同一句，放轻松，走个过场就当玩了。到中等马这儿，你得好好跑啊！啊，我们齐国的大环境你也看到了，你不跑，有的是马想跑。然后再 PUA 你。从我第1年参加比赛开始，我们老板都会在节目开始之前和我说：“好好发挥，你是我眼中的一匹黑马。”后来一对，他跟每个人都这么说：“我们公司全是黑马。”然后你们也看到了，这几十匹黑马每年就这么跑啊跑，跑啊跑。为什么？大家总觉得我努力就能跨越阶级成为上等马，但其实真正的跨越阶级不是成为上等马，而是成为田忌啊，朋友们。我随便举个例子，奇葩说有人看吗？我非常爱看奇葩说，每年一比到那个决赛，那个预告片就是让我们一起期待谁能笑到最后。我说谁能笑到最后？马东呗，谁能笑到最后？是不是？他都不是笑到最后，他是从头笑到尾，从白天笑到晚上。晚上出来一看，哎呦，天都黑了，那我们赶紧开始喜人奇妙夜吧。人生的真相，无尽的轮回，上中下等马都是别人牌桌上的筹码，你能改变什么？你只能改变自己的心态。我还想，因为上学那会儿我就是普通班的中不溜，但我心态特别好。有一天我同桌学崩溃了，哭了，说火箭班那些人过的才是真正的人生，我们前途不一样，环境不一样，命运不一样，我们没有任何一样的地方。我说，哎，我们交的学费是一样的呀。这个心态，什么前途、环境、命运，在我这儿就一个，就是爸妈不一样。咱们是比上不足吗？咱们是祖上不足，你知道吗？那要是本来我那个成绩我是考不上大学的，好在我碰到一个特别好的班主任。碰到他之后，我也是发现了伯乐也分上等伯乐、中等伯乐和下等伯乐。那高2开学的时候，他来班级里说算总分，去年我们班是普通班的倒数第1。但同学们，这不是失败，只是我们恰巧不擅长算总分。所有人必须在这个学期找到各自最擅长的一门猛攻。有个同学说，老师我没有擅长的。班主任说，孩子，人是不可能没有优点的，放心，老师陪着你。语文不行是英语，英语不行是数学，都不行咱就是艺术。朋友们，我当时才明白什么叫应试教育。
甚至他那句话我一直受用到今天，就你不是失败，你只是恰巧不擅长。我们大家擅长的东西不一样嘛。最顶级的上等马也会有下等马的地方，咱们可以跟马斯克比睡眠嘛，跟贝多芬比听力嘛，对吧？你痛苦就是来自于你要往上比嘛，往上比啥呢？咱们往下比呀。一旦往下比，你就会发现上比不了，但下比如有神呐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下比如有神。当然，我不是要劝大家躺平，我只是觉得当全世界都为难你，你要做第一个放过自己的人。我就经常对着镜子说 Kid， 你可能这辈子能摸到的上限就是平平无奇、默默无闻、晚晚泪亲、Lululemon， 这就是你这辈子能摸到的上限。你得放过自己，因为别人不会放过你，他们甚至会给你的普通分类，他们会说你可以平凡，但你不可以平庸。听过这句话吗？你可以平凡，但你不可以平庸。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，我巨生气。我说这有什么区别？这不就是近义词吗？我都平凡了，为什么还给我分那么细呢？那我也可以在这对有钱人说，你可以富有，但你不可以富贵。如果你非要富有和富贵，那你可不可以在富有和富贵的同时是我的父亲呢？是吧？你这个。我这不较劲，那很多朋友会较劲，咬着牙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。我更不理解这句话。你看，我们从潜意识认为河西更好，但有可能你到了河西，你也会发现河西的房价是河东的2倍。你也会发现河西也分外环、中环、内环。我从来就不想要过30年河东、30年河西的生活。我想要过那种30年马东30年马云的生活，你知道吗？你可不可以给我这种生活嘛？命里没有就是没有。你说我没想过吗？我当然也想过。我第1年参加比赛的时候，我也想我要炸场夺冠，脱颖而出，做人上人。那一天我想的热血沸腾，我要在我的书桌上刻上拒绝平庸。刻着刻着发现庸不会写，立马就接纳自己。当时我看着我桌上的拒绝平广，我说相比较平庸，我好像天生就更擅长平凡。讲到这儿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帅的 Kid 锁票倒计时，再次掌声送给 Kid。提到了中等马的理论，还挺有趣的，是，但是您仍然没有拍灯。对，就是 Kid 肯定是他比较好的一场演出今天。然后，哎，你是真的跟自己和解了吗？就想开了吗？还是只是一个节目效果？我没有觉得这是一个节目效果，这只是我现在的处境，没有人不想更好。我好像很少给你拍灯，咱们也好多季了。对，但其实我觉得你天分是非常好的，不是假惺惺的，就特别喜欢你，很期待，非常期待。谢谢罗老师，谢谢。我觉得 Kid 从上一次的那个 PPT 那个之后，他就已经完成蜕变了。我觉得那之后他就一直是非常好的，包括这一篇，我个人非常喜欢。但我只是觉得美中不足，就是有个别的梗，它不是特别的新颖，或者它在我的预期之内。其实我是这样，因为这也是最近10天新写的一篇稿，然后今年来录节目，其实想要做的突破是内容多一些功能性。因为可能很多隔着屏幕看我们节目的朋友已经累了一天了，我觉得我们可能脱口秀得需要做这种当电子榨菜的功能性。去年就一直是讲自己的事儿嘛，我也有很多痛苦都还没有讲，但是我是觉得可能今年就不想太从自己出发了。就是想一想，大家最近可能喜欢听点什么，或者说想听点什么，和我想讲什么，在其中找到的平衡，找到那个 balance， 我就写了这篇稿。真的，我要说我很喜欢，我很喜欢。我觉得那个下笔如有神那个双关语那个点，能够安慰到很多人，是吧？那一下我都觉得就是心里退了一点。然后他那个点特别好，什么跟贝多芬比听力，对。然后因为贝多芬也不会说自个儿是上等马，因为他不会说中文嘛。然后但是重点是在于。没事，你说了他也听不见，没事，因为是吧？可能是真是他也听不见，说啊，我要掐住命运的喉咙。然后但是我觉得这是一种释然，因为所有人都是上等马，得多着急啊！
而且我不知道这个上等很多时候是虚的吧？因为我见过很多所谓的上等人，不是站在高处，是被钉在高处，你明白吗？对他们很疼的。然后其实中等什么下等有点不好听，就是有自个儿的逍遥，有自个儿的自由。其实然后我觉得也是一番风景啊，我觉得挺好的啊，是这样的。谢谢谢谢。我觉得他帮我解决了一个我现在的一个问题吧，算是一个问题吧。就是尤其是我第一赛段来的时候，我有一个特别大的困扰。我其实反复的跟导演组说过，就是我在所有的这个校友团里面，我觉得我的这个脱口秀的专业的知识是不如别的老师的，所以我就很焦虑。我完全不同意。你对脱口秀的 sense 是特别好的，对你只是少听了几个脱口秀名词而已。嗨，罗老师，我刚刚那一段其实只是为自己做个铺垫。幽默了，幽默了，非常棒，非常棒。我错了，我错了。然后我现在要转折了，好，甩包袱甩出来吧。就是听了 Kid 的讲的这一段之后，我反而觉得我解放了。我其实不用做这个校友团的上等马，我就当一个野马，我就来我的这个感受，我的乱说的赛道就好了。野马很好啊，奔驰起来。做野马最开心，掌声送给 Kid。哎，谢谢谢谢。我们来看一下 Kid 现在是30票，他是不是要迎接挑战？这是盾组的最后一位选手，对，毛组还有3位，分别是阿修、步惊云和小四爷。那么有没有人要跟 Kid 开启抢麦？倒计时开始。站吧，站了，站吧，小四也说不定可以，站吧。都站起得了。小四爷，因为他已经是中等马了，但我还是个新人，我还是个下等马。没有，您是黑马是吧？是吧？来吧，咱们赛啊！来 ，Kid 稍微休息一下，站起来，小四爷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接下来要上场的这位演员，通过上一场的表演挤进了贫穷赛道，今天他将继续和大家分享穷的感受。掌声欢迎小四爷。哎，好，谢谢啊！大家好啊，我是小四爷。哎，大家刚刚有没有发现演员上来的时候都会特意跟2楼的朋友打一下招呼啊？啊，其实故意的啊。要不是你们能投票，没有人在意你们啊，没有人。啊！但是我在意啊！你们好啊！你们好啊！谢谢对啊！当然你们也好哈，你们也好啊！对啊！行，开玩笑，说回我自己。哎，其实我在讲脱口秀之前，我是在小剧场门口检票的。啊，对，当然检票员工资很低啊，低到什么程度？我爸有一次问我工资多少，我说完之后，他安慰我说：“他说没事啊，别人在上海吃香喝辣的，你应该都能闻到吧？啊，没事，他们只是比你先闻而已啊，毕竟闻到有先后啊。每个月都月光，当然有些人月光他是主动选择的，赚的多花的多。那像我这种赚的少的，就属于被动月光。就是我也不想月光，但是上海不同意。说是月光，其实我的钱每个月都坚持不了31天。啊，对于我的钱来说，我每个月都是闰月。但为了省钱，基本不吃早饭，一天只吃2顿饭。明明是住在中国最繁华的城市，却总有一种住在廉价酒店的感觉，就是不含早。啊，小钱我也舍不得花，经常出地铁站一看下雨了，旁边有卖伞的，根本舍不得买伞，我就等雨停。结果雨越下越大，我还跟雨说，我还是喜欢你小的时候。
这怎么一眨眼这么大了？你小时候还教过我呢。我都这么穷了，就让我生气的是，还是有人想让我多花钱啊！我之前租的房子涨价了，得重新找房子。啊，中介跟我说，他说其实你不如加钱租旁边这个带阳台的，但是我又不好意思直说自己没钱，我就说我要阳台也没有用，现在还不想跳。他不死心，继续劝我说：“哎，阳台晒东西方便。”哎，我说不用啊，平时有什么需要晒的，我发朋友圈就行了。哎，他为了证明房子不贵，劝我说：“其实啊，也加不了多少钱，平均一天也就1顿饭的钱。”我说啊，那回去考虑考虑吧。啊，中介说这有什么好考虑的？我说考虑少吃哪顿饭啊？我还碰到过卖保险的给我打电话，让我买保险，哎，说一天也就1顿饭。我又没1顿饭。我说你们这是什么险啊？他说意外险。我说饿死算意外吗？他说不算。我心里想确实不算，少吃那么多顿，我饿死那不是意料之中吗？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些销售的话术都差不多？我甚至还在地铁口碰到推销健身房的，缠着我说：“哥，做活动不贵，其实对我们男生来说一天也就1包烟的钱。”我说我不抽烟。他说啊，也就1杯奶茶钱。我说我也不喝奶茶。他啊，那你吃饭吧。也就1顿饭的钱。我太讨厌这句话了。我说你知道我一天吃几顿饭吗？你们这口音。你知不知道在你之前已经有2个销售让我没饭吃啦？你再扣我1顿饭，怎么我还欠你1顿饭是吗？哦，你想让我再出去要1顿饭给你啊？要是都按照你们销售说的来，我就变成了有阳台、有保险、天天不吃饭，还去健身、空腹有氧。刚上跑步机我就跑不动了。教练说你没吃饭呢。哎，我说对呀，不是你在地铁口让我少吃的吗？还空腹有氧，再空腹下去，有氧对我还有用吗？氧对我都没用了。氧对我唯一的作用就是助燃。火化的时候烧的比别人快，肯定比别人快，因为我已经在健身房燃过脂了。以后再租我这个房子的人肯定也开心啊，房租肯定便宜啊。哦，凶宅，而且是凶宅里面最吃香的类型。我是个饿死鬼。谁怕饿死鬼？饿死鬼一听就很弱，拿个面包就能把他迷住。吃去吧你啊！就我觉得这些销售对钱的态度是有点双标的，因为他们想让我们多花钱的时候啊，语气多么不在乎，对吧？一天也就1顿饭，
但是当我们要跟他们讲价，他们好像对钱又是那么的吝啬，对吗？他们说1分钱都不能再少啦，那再少我就要赔本了。那你一个销售能赔多少钱啊？一天最多也就1顿饭的钱。你不是不在乎吗？对吧？反正我是不会听他们的，我更不会少吃饭。我一有钱就吃饭啊。啊，当然，如果有做销售的朋友，也不要觉得我对销售这个职业有偏见啊，因为我之前也做过销售啊。不过我没说过一天也就1顿饭，因为我淋过雨啊。哎，之前讨厌这句话是因为生活确实窘迫，现在吃得起饭了就没那么反感了。哎，我现在甚至欢迎销售朋友们给我推荐带阳台的房子，啊，毕竟上节目了啊，要晒的东西多了啊。行，我今天讲到这里，感谢各位，感谢各位。哇，太厉害了！小四爷的锁票倒计时。热烈的掌声！他太厉害了，怎么这么厉害呀？大师课太强了！各位现场的朋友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？我觉得很多演员可能会被前面你们的沉默吓死，但是小四爷仍然叫不疾不徐啊，就在他的节奏里，真的是，而且就这么一顿饭，真是，而且那句话说的特别有魔性啊，就1顿饭的钱。我也想说，他那个音调特别的洗脑，他越说越长，越想撒娇，对，就这种撒娇呢，干嘛呀？就1顿饭的钱。而且他那个拿着一顿破饭不停的翻的时候，我心里在数5分、6分、7分、8分，数着数着我已经乱套了，数不了。而且最后还能扣回来，真的是炫技一样的表现。哎，怎么想出来的？就是那么1顿饭的钱，就这点事儿。而且我甚至觉得广智幸亏转型了，要不这个穷鬼赛道他也守不住了。对，打不过他，太狠了，太狠了。没有。哎，但是穷鬼赛道里面现在有一个新加盟的高寒，高寒是装穷，没有，高寒是落魄的凤凰。我比他俩有钱多了。你看看，高寒，你觉得小四爷这段表演害怕？害怕。我上回我跟他 PK 嘛，然后我们后台我说你这样稿还有几篇？他说他有一个主打秀。我说那我以后再也不跟你 PK 了。哎，小四爷，我问一下，就是说了脱口秀之后，你的那个生活有变化吗？现在住上了40平的出租屋啊，现在啊，以前是也是个大单间。大单间啊，10平啊，10平啊是。而且还有一个消息，大老师，哎，就是他在那个有了钱之后，其中一项消费就是去看你的演唱会。没有啊，没有，哎，没有。是大老师比较慷慨送给我的，感谢，对，感谢老师。只是我听说您是这个第一次看演唱会，对，确实是人生第一次，所以非常感谢你。本来这不是我的消费水平啊，没多贵。然后，但是重点是在于您感觉看得开心啊？开心吗？很开心，比脱口秀现场嗨多了，真的。我给登的第一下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小四爷太厉害了，他一上来先挑战所有人不一样的说法。他说：“2楼的朋友啊，就是我先冒犯观众，因为我最开始爱上这个脱口秀的点就是在于我看那个国外那些，我说上来能这么跟观众说话呀？因为有底气嘛，我先得罪你，一会儿让你迷死我。也没有，对，就是这个一下让我想起来，就是最开始爱上那一瞬间喜欢这东西的那个点，因为我从小没人跟我说还可以这么说话呀，那一下我必须得拍灯，然后一下让我想起来我最开始看上这个艺术的魅力。是的。然后今天现场还有私校喜剧的主理人夏海涵啊，因为那个小四爷是在他们的俱乐部，怎么样评价小四爷今天的表演？就是在他上台之前，我是非常非常紧张的。然后我旁边这个老王还有说你笑，我其实一直紧张，我替他紧张，然后我其实有点笑不太出来。然后结束之后，我觉得他做到了。他之前给他的标签是全村的希望嘛，然后我觉得就在这2场他做到了他的这个事情。
他还有一个点我印象特别深刻，就是他说那个鱼小的时候，哎，鱼，我还是喜欢你小的时候，你以前还教过我呢。啊，对对啊，感觉他的全是出乎意料的，没只知道还会翻，但翻成啥不知道。这就是天才的部分哈，你很难想出来的东西，为什么会这么想啊？厉害厉害，真的棒。小四爷，我想对你说一句话。下次呢，你要是碰到下雨，就千万不用担心，也不用焦虑，直接打开美团点闪购，30分钟雨伞就能直接送达。你要记住，美团闪购既是你的及时雨，也是你的保护伞。谢谢。现在第2轮全是惊喜，再次热烈的掌声送给小四爷，谢谢。同时 Kid 回到现场。我们来看一下全场的票数是。肯定小四爷，265和28。275、285。哇哦，2个人都很高。都很高。小四爷276票晋级下一轮，Kid 260票也有很高的票数。稍微休息。